三间的部分，它那个前挡的玻璃为什么没有跟车身是做一个连续的线条，而是有点凹下去的那个情况？那不知道这部分设计有什么特别的想法？然后另外一方面是说，因为动画模拟那个车下设备是全包覆式的，那是实际上车辆是全包覆式，还是说它未来还是会裸露的？因为全包覆式比较像新干线或那个 Skyline A1 的部分。那我可以问一下那个热铁的部分。好，就是那个那个热铁1590部分，那个侧窗为什么没有想像日本通勤电车做成一大片，然后高度比较降低，这样是不是对外的视野会比较好？然后就是那个车头，因为我有看到那个900那个模型，就是说车头连接器那边开口有点大，看起来有点会像青蛙的感觉。那又加上是绿色的，是不是考虑把那个线条再修饰一下？可能真的车出来，大家不要不会骂那么凶。那最后一个小问题说，你可以留电话给我。就是那个，你有看到里面有用到那个台铁 TR 的那个 logo 啊？是不是以后台铁方面是会使用这个 TR 做固定的企业识别标志？或者他有时候改来改去，像 EU700 用的，然后那边用的每个标志都不一样，是不是有把它